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轩呐。我今天收到我新的手机，iPhone 13，然后这次是买粉红色的，决定要来开箱一下给大家看啦。好啦，我们赶快开始啦。好啦，那在开了之前呢，我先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我这次会买 iPhone 13啊，然后为什么不买13 Pro 啊。我本身自己没有到非常需求到有一个大萤幕，然后它这次出的那个天风蓝，因为我本来蛮喜欢蓝色，可是它那个蓝色好像跟我想的有点不太一样，所以我想说那我买13好了。它这次出这个粉白颜色我蛮喜欢的，因为我本来就有点怕说会太粉，因为怕有点违和吧，对，所以不太敢拿那种太粉的。这次他出了这个粉白，我好像我就可以接受，因为我之前手机以往都是不是黑色，然后不然就是白色，我就是个无聊的人。OK， 好了，这是题外话。但另外呢，我是有帮我妈买了13 Pro， 然后是金色的，但是金色我看它这个外观啊，我其实蛮惊艳的。就是我虽然还没有看到实体，但是我觉得它这个金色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好看很多。我这是买512G 的，我想说如果多了这个电影的景深功能的话，应该需要更多容量一点。而且我现在偶尔就是用手机拍一些小短片，我是直接用 Apple Store 订的，那它就是直接是寄快递来。我早上是先收到我妈的 iPhone 13 Pro， 然后再收到我的，我就发了一篇限动，然后有人问我说你是拿了哪一只手机，他也很心动想要换啊。我自己是拿11，然后那个人也跟我一样拿11啊。我就说其实如果你没有很 care 就是录影啊，就是要有前景深的效果，那我觉得好像可以先不用换我是这样觉得啊。因为我觉得如果你不是就是直接换 Pro 的话，因为 Pro 它新增的功能一定比13还要多啊。如果你是只是想要单纯换13的话，你不是特别喜欢粉红色的话，我就觉得好像可以不用特别去换。我很想说我简单的跟大家讲分享一下这个喜悦之外，就是还有跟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我会换，因为我其实是11，因为11换13好像就是会被当盘子。因为它的那个功能其实没有到差异非常的有感。那我们现在马上就来打开吧。那它这次的包装是可以直接从这里撕开。ASMR 时间，等一下。Oh my god， 来了。好紧张哦。哇，太疗愈了吧！哇，好了。接下来即将打开，我会不会打开就掉哦？就整个神作哦！等一下，我大意了，这里还有一条，我再来一次 ASMR 时间。哦，这比较小声可恶 ，damn it！ 好了，接下来打开啦。粉白的超漂亮的，哦哇哦，粉白色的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粉白，虽然它看起来有一点，真的有点过白了，但是也是正合我意的，没有到这么的粉，我觉得很好，超美的耶，太美了吧，这是它的萤幕套，就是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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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刚好反射到我霓虹灯呢。哇哦，很美耶！那里面的配备就是这样子，里面附了一条线，然后跟这个 SIM 卡的小刺刺，跟一个 Apple 贴纸，还有一张简单的说明书。里面一样没有豆腐头，但跟我的 iPhone 11，看一下，我自己觉得好像是有变重，但是我觉得没有到就是会让你觉得变重很多的感觉，我觉得还好，可能我本来平常也没有到一直拿手机这样，
这个我想要给我妈她自己猜，她自己应该会比较开心吧。我觉得自己猜礼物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。13 Pro 我就留给我妈自己猜啦。那我上网查一下，就是13系列的优点，它跟 Pro 的差别，其实最有感的地方呢是 Promotion， 就是它新的那个最有感的功能。然后13 Pro 跟13都有支援前景深的效果，就是电影模式。但是13 Pro 跟13的差别是在于13的电影模式没有 4K， 所以就是大家会觉得说13的拍照的升级感觉比较小一点。可是我自己是觉得说，它也其实有一个录影的前景深，我就觉得蛮够的，所以我就心动买了。但我没有买 Pro。 还有这次优点也是续航力增加，但是续航力我看就是大家的，就是一些人的评价说，续航力有提升，但是好像没有提升到非常非常多，就是不会到那种超级有感的程度吧。这次的晶片是 A15 的效能，然后所以它的能耗的管理非常的出色，这样子。今天的开箱就差不多这样，非常非常简易的开箱。到时候我来实测一下，就是它的景深效果，再跟大家分享好了。这次就是我的，哎呦，好可怕哦，还是要掉，有没有觉得，新手机在我手上非常危险，好可怕。我应该去把它贴个保护膜，因为我不想要用壳，然后我想说，干，那我来用个保护膜好了，好像比较稳妥一点哦。好啦，今天的开箱就在这里告一个段落哦。好啦，感谢今天大家的收看，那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按赞分享，开启你的小铃铛啊。这次是一次过，对，感谢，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啦，拜拜。很多人订天风蓝，我还蛮好奇的，因为其实一开始我以为天风蓝是那种宝宝蓝，你知道吗？很可爱的那种宝宝蓝。可是后来发现那个天风蓝好像不是宝宝蓝哦，它是有点偏灰色、灰蓝的那种感觉。